伙。哇！来，欢迎各位。我们的宿舍存在一个神奇按钮，赶紧下趴键。当你感觉聚会无聊，可以按下此按钮。当按钮的人数超过了聚会人数的50%的时候，将触发指示灯亮起，于是聚会会催场进入到下一趴。赶紧下趴喽，朋友们！本节目由百事可乐品牌赞助播出，欢聚有百事，美味吃得开。本节目由金龙鱼外婆香小榨菜籽油中国菜籽油销量第1的品牌赞助播出。加入芒果 TV 会员，每周22点抢先看我们的宿舍，尊享宿舍不熄灯等更多衍生节目。中国港澳台地区及海外用户可以通过芒果 TV 国际 App、芒果 TV 同步收看。进入智能电视应用中心，打开芒果 TV 电视端，大屏 4K 更清晰。这是一间合宿宿舍，在这里，他们分享美食。大哥烧烤摊儿，这个味儿好好的，哇，好好吃！回溯刚刚结束的工作，雪亮的排行榜跟舞蹈有关吗？被整的最惨的，画的最丑的。在这里，他们结识新朋友，迎接新的关系。哎，咱加微信啊，很高兴认识你。我扫你。好，那我打开我的那个码了，可以直接推给我吗？我来。在这里，他们交换人生故事，发现别人的经历里也藏着自己的影子。我同学的妈妈就在家里面的阳台上喊我们回家吃饭，这个是我人生到现在为止我觉得最好的时光。因为我们一直叫时代少年团，我一直是个少年，我60岁了，他还这样叫我。当你以前你错过了很多机会，你失去了很多机会的时候，你现在不想放过任何一个机会。在这里，看他们如何在相聚里找到自己的人生答案。目前我们对待这个世界的方式大概率不会改变。我想让大家的人生画面都是幸福感爆棚的画面。还有啥？做甚？不知道。好，来欢迎大哥回家。哎，好突然的开场，好突然的开场白呀，这太突然了。反应都很。恭喜你成为本次的聚会管家。我都没去过，我们的宿舍就让我当管家。就是给我们有一个赶紧下趴键，如果超过了50%的人吧，都按了那个的话，你这趴收喽就收摊了。这么残忍吗？紧不紧张？啊，这样会造成心理上的创伤吧？对，你就好好琢磨琢磨吧。那我就琢磨琢磨呗。反正我觉得我特别啊，从小就喜欢这种野炊啊什么的。啊，我盲猜一下，螺蛳粉。烧烤野炊，我以为又螺蛳粉。哦，烧烤可以。什么户外一项烧烤，刚回来就当管家。现在心思都没有在待会儿录节目上面了，想着怎么招待大家了。我们这不倒着录，我先去录我们的宿舍。我们期待一下。好。下班喽！我来先帮大哥做点啥吧，需要准备什么吗？让我来看一看，怎么个事儿？哦，可以耶！这什么东西啊？为什么是这样的呀？
今天到底吃啥呀？螺蛳粉火锅呀？回家喽，回家喽，回家喽。好六下班，现在我准备先回宿舍，然后给大家准备一些小惊喜。等一下我先下个单，然后准备一些我最爱的夏日冰饮百事可乐。希望这次来宿舍的朋友们也都百事可乐。好，等会儿见啦。哇，你下单了这么多百事可乐啊！我想着以后咱们朋友一起来这儿聚，就可以用这个百事招待他们。来，走，帮你去弄进去，走。累了一天了，来一口劲爽的百事可乐，直接满血复活，怎么样？来一瓶。哎呀，夏天喝一口带气儿的百事，那是真爽啊！我们等下安排一些放到那个冰箱里，把它冰镇起来，提前冰好，这样他们待会儿来的时候就直接可以喝到冰爽的百事可乐了。正好要炒几个菜嘛，我觉得冰百事配上美味佳肴，那就是双重享受。这么配可是我的最爱啊！那我也顺便祝我们的宿舍百事顺利，百事可乐再干一个杯，再干一杯。咱们快把这些放进冰箱，还有货架上面我们也可以摆满，那就是满满的百事，满满的心意。我来啦！你来啦！我来啦！管家没到啊，管家还没到呢，管家有点忙碌。穿得这么好看呀！哦哦哦哦哦哦哦。哦哦哦哦哦哦哇哇哇！心月，欢迎欢迎欢迎回家！我的天哪！哎，你来啦！欢迎你啊，我没看到你。来吧，谢谢了。我回家了。别向他们磕头。哦呦，麻将不是，呸，死嘴。会吗？会啊，玩呗。来可以啊。我的师傅是丁俊晖啊。瞎说，瞎说。我以前我们公司在丁俊晖老师公司的对面。我只能说我就是大鲨鱼了，奥沙利文。啊，真的假的？对，在网上看他的视频算吗？算呀。哎呦，开始了已经。哎呀，是我打扰了你吗？不是，我摆球没摆好，他要赢了。呀，你咋啥都行啊？厉害，好球！哎呦，记库了，记库！哎呦，明白你意思。哇！哎，懂了我的意思。哇，懂了，我懂了，兄弟，懂了，兄弟。好样的，输了，丢杆。懂你意思，我懂你意思。哎呀，咱们四个班味儿有点太重了。啥班味儿？你瞅瞅咱四个。哇，可以，厉害了，已经很厉害了。哎呦，哥哥，跟那边已经是截然相反的画风了。我好饿呀！回来喽！忽然间，整个世界开始在摇摆。你是真有精力呀，哥们！月入侵了血脉，这次的战队火力全开，火力全开。火力全开。还好今天我不是管家，不然我好累的，已经开始组织了。今天什么流程啊？我想赶紧卸妆睡觉。大哥好不容易回来一次，导演组就给他安排这么多的活儿。是啊，他太辛苦了。我们要不先坐到桌上去吧，反正只有大哥本人了嘛。好。哎呀，管家怎么回事儿？直接下一趴。那我给管家打个视频，直接干视频过去了我。
一桌子菜不来不开席啊！你说说。哇哈哈，哇，好像说钥匙在这儿，没钥匙啊，这也没钥匙啊，是没锁呀？哦，没锁还。哇，大哥，哇管家就别挖了，管家。哇，这也太酷了吧！怪不得你们现在都住这儿了，是吧？他把租的房子都退到长沙，然后每天带人过来耍。没。欢迎大哥！哇！首先你先把拖鞋换了啊。哦。管家，啊？那个这里啊，你待会儿自己来填写。我的天，一来就让我工作。咱们烧起来，烤起来。大哥，你来了，看看实体吧。我的天哪！回家了，这是咱家客厅，这是餐桌，太厉害了。然后前2天这是乒乓球台，现在是桌球，他们正在鏖战。来洗手吃饭了，大哥回来了。哎，把手一洗，然后我们餐具什么的可以该热的菜热起来。咋了？这里要爆炸了！吃饭了，吃饭了。吃饭，吃饭啦！好香啊！开始。这什么美蛙呀？美蛙是我的本命菜。说你们没有来这外面吃过饭？没有。你们安排一个室外烧烤，挺好。不是，那个串爆辣。什么东西爆辣？不是，哥那个串儿爆辣，辣到我了。辣爆了，爆辣，哥哥。我去给大家烤一点新的烧烤吧。来，大哥展示一下。好像烤这牛油可以烤点，再烤点牛肉串，可以来。大哥烧烤摊儿，哎，我觉得叫大哥烧烤摊儿是不是有点太霸道了？真的，叫眼镜烧烤摊。烤起来，烤起来！哇，这个味道，野炊的味道简直太幸福了，太幸福了！直接给他来一波大刷油，好香，真的。友好。他怎么突然变得这么地道？还拿个蒲扇，必须专业啊！这叫一地地道道，地地道道。地地道的地道的道，地道的地道的道，地地道道地地道道。辛苦了，唐总，开心，这种感觉非常好。这个好啊！哦，开始。哥，来一个，我来感受一下。你拿，你先拿。哦，它可是好好吃啊！是吧？我尝尝。我饺子沉了。有这么夸张吗？你吃点，你会发出跟我一样的声音。为什么？因为我是专业的呀，不然我能当管家吗？下一个管家压力太大了。好好吃啊！这香肠好喝，外面还有脆的。哇，快！哇！天哪，快，谁吃？小心前面有根香啊！着着火的，谢主公。吃的时候前面有根香，吓死人。他这个着火特别不好，你知道吗？
哇，什么时候变个双米奶出来的？刚才大哥买过来的。好好啊，我昨天晚上磨的那个豆，磨出了豆浆。哎呦，桂花也是今天现在去摘的。啊，我去摘的。这些水果你吃呀？水果老家种的。老家果园好丰富。喝一个不？来，啊！今天好6录制结束了，干杯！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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大家干杯！然后转到我这儿来。干杯！干杯！干杯！完美，完成任务。鹏鹏第一次见啊，鹏鹏，哎，欢迎你。欢迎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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你看，什么样的缘分才会让人第一次见就一起住？对，怎么样？第一次在台上录节目，感觉怎么样，鹏鹏？最开始觉得有点不适应，为啥呢？因为有人盯着。就等于是观众就在下边，就跟我平时演戏，就是等于说没有剪辑，没有什么都没有，然后观众就在下边看着我演，然后我会有压力。你挺棒的，你真的挺棒的。而且鹏鹏的快乐是有传染力的。嗯，哎，有蚊子哎，对，有。但他开了灭蚊灯了。来，宝儿，你站过来。主要漏的这些地方。谢谢。咋的了？没有，你喷点不是？老子把我拽过来干嘛？喷点这个。放下碗，手给我。哦，我以为你要给我把脉呢。我把啥脉呀？你一看气血就很好。哎呦，行 ，OK， 好。我那个烧起来了。我来帮你们弄，来吧。来吧，举杯吧，朋友们。举杯吧，朋友。我那个烧起来了。哎呦，小心！掉了，不要了。哇塞，专业的！哇塞，专业的！我先自己试一个。哇，哇，这黑乎乎的，这是什么？这是谁烤的？那么黑？看起来很有食欲。鹏鹏，你这黑乎乎的，怎么这么黑啊？怎么了？让我来为你买个单。确定熟了哈？好了。好好吃啊！好好吃啊！鹏鹏，我第一次吃你做的东西啊，很高兴认识你。让我尝尝这个黑黑的。这个肉熟了吗？熟了。熟的，黑胡椒味的。哦，我这个肉是熟的呀，只是少点盐，有点肥。迪哥，熟了。
也不要这样强逼自己吧。熟了，这牛肉、猪肉嘛，猪肉真的吃不了7分熟哈，我有点紧张。这下面红艳艳的，我确实明天还有事儿。熟没熟啊？熟了。好，我尝一下鱿鱼，我试吃一下啊。呸！黑胡椒真，你黑胡椒撒太多了，哇，整人。按照牛排那种整法。哎，大哥，我想问一下，这里面这些生的东西是要干嘛用的呀？那螺蛳粉啊，为什么不煮啊？整点粉儿吧。哇，螺蛳粉来了，杀手锏。有什么特别技巧吗？我的技巧就是用爱。我没按，哎，我的哪儿去了？你没拿吧？它现在是满了才会叫唤哈，以前是过半的。试一下。压嘞压嘞，压嘞压嘞，拦不住喽，朋友们。压嘞压嘞，别出了，别出了，我们要走了，别出了。赶紧下趴喽，没有，开玩笑。哇，来了，螺蛳粉味道来了！哇天哪，绝对正。好好吃，不骗你们，这个味儿好好的。好好吃，好喝。冰箱里还有酸野呢。酸野是什么东西？来自广西北海的味道。酸野。哦，这好厉害啊！这看起来，酸野哈。这是猕猴桃吗？它就是辣猕猴桃吗？辣的水果。辣的水果。对，这是广西的特产。好好吃啊！这绝对好。很清爽，不辣。迪哥，你要不要来看看你的这个脑子？谁的脑子？你的脑子。待会儿敖瑞鹏帮忙看一下，敖瑞鹏说那个脑子好了以后，我们就再等20分钟。好了吗，敖瑞鹏？好没好？吃一吃不就知道了。脑花都敢吃3成熟。熟了。你熟了别笑。他平时做饭是怎么个？那都还是好吃的。我再重新烤一次吧。还有这个好吓人。很快的。好吓人，好吓人，好像那个3分钟很快，回头很快的。他今天那个状态特别像那个阮经天，你知道吗？时间差不多喽，时间差不多喽。看谁会吃。很快的。哇，从这里看都是面黑的，都烤成一把香了，都已经。这么快，好吓人。没刚才的黑。你为什么认真烤了？因为他知道有可能他要吃。我去炸一个小素肉。来吧，我帮你开火。你要啥？盐，大哥要盐。你别挡着我的金龙鱼外婆香小榨菜籽油。
它有小时候的菜油香，而且是中国菜籽油销量第1的品牌哟。它可是传承传统的小榨工艺的精髓，最大限度了保留了菜油的醇香。小时候家里面做菜就是这个味儿。哦，这个做出来的菜一定非常好吃，真是太棒了。这得炸到啥时候？我有点懵了。正常就是你掰开中间看一下，这个肉是白的不？是白的就能吃了。我试试啊。好了，白了。还有点红。我就不吃了。我知道这种情况下很容易中毒。肉不会，肉不会，蔬菜有这个不会，对，肉不会。再炸一会儿，你放心，何老师。我觉得炸完这些就可以先去吃饭了。行。来吧，朋友们，雪亮的排行榜哦。今天刚刚录的这一期，观众通过投票选出了话题中的前3名。排名第1的是高瀚宇，第2是谭健次，第3是吴泽林。什么？你们猜一下，大家投的是什么？头发最短。我们想点有点东西的。跟舞蹈有关吗？没挨边。我给提示，没那么宏观。主观的。不是，那叫客观。微观的。就是跟整期节目没关系。跟整期节目没啥大关系，小事情。被整得最惨的，那肯定有你呀。对啊，你最后都上舞台了，我的朋友。那个反祖现象最强的反祖，就一群人在那演猴的那个是吗？再往前一点，画最会收到律师函的艺人，画是对的，这个环节是对的。画的最像的，你准备接律师函？用互动的方式来想。你想过我们以前有过类似的什么题？画的最好的，得罪最多艺人的，画的最丑的，表情包什么的。啊！让当头像。李雪琴获胜。肯定大家都用宋妍霏那个。这也太好了。那个真的可以说是艺术品。比如说，你回去就直接把它当一天微博的头像，微微会捅死我的。哎，瀚宇，你为什么那么会画画呀？看漫画看得多，对，漫画看得多。啊，我喜欢王星越的那个，他那画风我非常喜欢。真假的？我之前以为你在节目上给我开玩笑呢。没有。不是你那个真的很毕加索，你那个很像那个。哎呀妈呀，我真的。这也太高明，毕加索不至于。简版毕加索。但是里面还有人猜出来，这个挺厉害的。白鹿那个，他们合作的多。嗯。敖瑞鹏没猜出来。啊。没有这样。进去吗？进去。进去，我走了，何老师。啊，你撤了？各位，对我明早上看牙。那走，带点东西走吧，这别客气了。哎，喂，妈，回来了，妈。吃一根吧，我都烤好了，你不吃啊？我尝一口，尝一口。我那么认真烤，你不吃啊？这边要去做。哎呀，快！哎呀，快，给他吃。他根管。我跟你说，我今天一晚上我都是用左边摇的，我刚刚那一下忘了。我走了，拜拜。反正你这2天都在，我就那啥了啊。走了，何老师，拜拜。我们先进去把下面那个好玩的那个排好。
来吧，朋友们，大家可以在玩之前先来点这个只有乐鲜果脆巧冰。这个跟我们原来吃的冰淇淋它是不一样的，它里边有一大块芒果，而且它的这个外皮是黑白双层脆巧，配料干净，吃着非常健康。我先吃个芒果的。只有乐鲜果脆巧冰，里面有一整颗树莓，会爆汁的，一巨好吃。好吃。树莓，这里面芒果，那好好吃啊。哎，好球！我们的人还没有到齐吧？对呀。兄弟们，玩游戏啦！马上。呀嘞呀嘞！来喽，朋友们，朋友们，都齐了吗？齐了，唱王心月，王心月，赶紧下趴喽，朋友们！朋友们，来吧，朋友们，来吧，这个游戏是人生曲线图。这是一个坐标，是从0岁到70岁，我们在上面画出自己的人生曲线，然后写出关键词。你要在其中跟大家分享一个特别理想的人生画面，在那画一个五角星。啊，懂了。等一下，我们大家画完之后把它打乱，然后每个人会拿一张，你就读一下这张，然后你要猜出这是谁的人生曲线。解读一下他的人生曲线。对，如果回答错了的人要罚一首歌，好，唱歌。 OK， 现在就开始写了。来吧。幸福值。哇，这个好真实啊！突然不知道咋弄了。还是写自己的。对，有点不太好下手。这个解释可以写得很复杂，是吧？你可以写得很复杂，你也可以写得很含糊。我这个好容易猜到我这些经历，怎么？不是，那你就不要写那种就是太明确的东西。太明确的事件，你就写那种小事儿，就是比如说跟家里的或者是跟朋友的那种。没关系，猜到呗。对呀，你稍微给大家降点难度嘛。我直接来个成团上大学。不是，那你把它写成换新环境嘛 OK， 对吧？好了，你关键词也写了啊，你好棒。这没什么可犹豫的。吓我一跳！全场都震了一下。我的刀呢？有点太吓人了。我以为进贼了，我太吓人了你。不是，其实我今天还在怀疑，就是我说为什么高瀚宇今天来这么正常？到点儿了，现在开始不正常了。对，不是，你想一想，就是我们每个人会有一个就是专门听你声音的那个人坐在里边。我记得我之前有一个，我录就是《滚烫人生》的时候，我的 PD 说他的耳麦包坏了2个，因为都是一下子被吓到直接摔出去了。
我刚刚非常专注，主要是都在思考，都在幻想。雪晴，你刚刚那下什么感觉？我挂脸了已经。吓我一跳！啊！已经挂脸了，实在不行。你是真被吓到？我真被吓到了，我吓到塞耳朵，就是那种生理性的。我刚才心脏好不舒服。我换个板，我打一个那个，刚刚是我一个低谷。因为我刚换完，我其实我觉得我还挺幸福的，完他就嗷一嗓子，我想把它确实想往下那个。我自罚一杯。算了，就这样吧。写好了，好了，来给我，来吧。 OK， 来抽。我的天！嚯！哎呀，这是谁写的作文啊？哇塞，这个好工整啊！哼，我这谁呀？我这个我都知道是谁了。我这个也秒猜。我这个秒猜表。好，我先来啊。好，我来一句话形容一下啊，这个人是一个非常容易满足的人，而且呢内核很稳定。更重要的是，他脑海当中没有什么不幸福的事情。他唯一的低点是在他4、5岁的时候，那个时候他的爸妈老吵架。我觉得他很厉害的点就是，他通常有时候父母吵架，有的时候会影响到这个孩子的心情啊，或者会给他带来一些不好的回忆。但是从那之后，他就一路高飞。他最开心的事情，目前来说，人生的最高点就是坐飞机。喜欢坐飞机。飞机。然后22岁毕业就业了。然后接下来呢，到了差不多24、25岁的时候，有一个低点，这个可能也不是低点，就是因为这个时候可能花了一些积蓄，所以呢，买房的时候可能就是比较辛苦。已经很猛了。他在34、35岁的时候，他会养了宠物，啊，然后也开心。可是到了40多岁的时候，因为疯狂旅行啊，又导致财力下降。这是他对未来的预想，是吧？肯定是未来了。对，因为我觉得我们桌上的人除了我，过了40都没过40，所以呢，从这个40岁开始都是他的想象，他开始疯狂的旅行，开始有生活的规律，然后开始顺其自然，然后这样平平淡淡稳稳的幸福一生。这是这个人给自己画的人生曲线。谁？我知道是谁。就是因为这些故事有很多我都不知道，但是我是从这个人的性格，我觉得相对来说他没有那么敏感，然后相对来说也是比较乐天的，乐天粗线条，所以我会缩圈到2个人身上，在这边方向的2个人，我觉得我这个人生的这个曲线图是。我们家泽林的，我猜的是泽林，吴泽林。说的。耶耶，还真是泽林的。坐飞机好爽，是不是？好爽。这是你现在回想起来最开心的，对吗？对，当时是因为大2就业的时候，然后第一次坐飞机，好开心，给所有朋友发。全程到处在看，但是又不敢，就是看得太明显，又不想显得自己是第一次坐飞机，但是就好激动，就全程是那种肾上腺就是在提升的那种感觉。那你为什么你的理想画面是在这个时间点呢？这个是哪个理想？转行的时候啊，因为那会儿毕业面临一个问题，就是我要不要继续做设计，啊，因为我也在设计公司实习过。
就在问自己是不是真的热爱美术或者画画或者设计这个行业啊哈。然后后来还是选择了当时从事自媒体行业。然后就跟我妈打了个电话，我说我想去外面闯1年。然后当时我妈开始不同意，然后我爸我没记错的话是坚决不同意。在那之后呢，我就想，我说确实是不是在我毕业之后找一份稳定的工作会让父母更安心。然后后来又过了3天左右，我就自己还是想做这个决定，就是我想出去闯1年，因为我觉得我现在从事的这个行业在毕业后不是我最喜欢的。所以你的画面就是当时跟家里人打电话的。对，就是站在，因为当时还在就是大学的课间，我专业课，然后我天哪，太有画面了啊！然后我就到我们教学楼的楼下，就是后边的一个草坪上，我还叫我哥们儿跟我一块儿。当时我拿不定主意，我就问我哥们儿，他觉得咋样？我哥们儿他是支持，他跟我的性格差不多的那种，他没有说太大道理的话，他就是说，就感觉现在才大2，怕啥啊？然后我就让他跟我一块儿，我俩就站在旁边，我就跟我妈打电话，就是我说，我真的想做这个决定，这可能也是我目前人生当中第1次做最重要的一个决定。就这样，我想尝试一下。然后当时我妈就签了字，签完字之后我就挺感动的，然后就买了自己的人生的第1张机票。所以这些是连着的。对。我有一个问题，就是你们构建就是人生画面的时候，就是有几个人是构建的是理想的来着？我一直有一个问题，到现在想不明白，你们梦到过这个画面吗？没有，没有，我没有想过这个问题，是今天有了这个题，我才会那么去想。我没有这个题之前，我梦到过好几次，所以我才把它当做我的人生画面。就是我现在能想起来，我当时穿的什么衣服，我哥们儿穿的什么衣服，就太深刻了，所以这才是我的人生画面。我没有，我会梦见就熟悉的人，但是一定是做别的事情，我很少会梦见做过的事情，又在梦里再来一遍，我很少哎。我也是。我们一般都是梦见高考那个不会做题。我梦见过高考题，我梦见高考正在考数学，一觉醒来，爽到爆！我说哇，原来是个梦。对。但我小时候最经常梦见的就是那个蛇咬我屁股。应该会有点痛吧，因为它真的会有点痛的。对，就会这样。好了，我成功了。来，下一位。我这个10岁之前成绩很差，然后到12、13岁的时候有很多朋友，然后被很多人喜欢。他的人生画面也在这个时间段。然后离家读大学，离家对他来说会有一些情绪上的波动。对，然后在他20出头的时候，最低谷，很孤独，一个人在外地。开始有了工作之后，情绪就又开始慢慢的恢复了。快30岁之前，然后开始赚钱，给家人买了很多东西。然后概括一些美好的期盼，那我也大概猜到是谁了。真的？你猜的是？他猜是二鹏啊。我是觉得，因为他是在接近30岁的这个节点之后，就全部都是没有点了，所以我觉得他后面只是一些美好的展望，所以就还没有开始。目前在场接近快30的人就是二鹏，29，对吗？不是我。
把鱿鱼给他拿过来。我猜是雪晴姐的，这怎么可能是雪琴的呢？为啥不是我的？这是你的呀？这里最接近30岁的人，除了他就是我了呀。这肯定是李雪琴的呀。哦，对哦，坐在你身边，你就是在这个节点上是你的人生画面。那是我在初中的时候，是我觉得我人生最幸福的时刻，因为我是全校成绩最好的小孩儿。然后我跟我所有的发小都从小学一直一起到了一个初中，我们都在一个班级，然后我们都住在一个小区。然后我所有最好的朋友都在我身边，然后老师也喜欢我，全校所有人都喜欢，因为我成绩最好。天哪，太羡慕了。然后我的人生画面其实非常简单，就是因为我们学校在我们小区就隔壁一墙之隔，我跟我最好的朋友们晚上放学之后，我们在操场上玩儿，然后我同学的妈妈就在家里面的阳台上喊我们回家吃饭。她只要喊我们就能听见，然后我们就一起回家吃饭。这个是我至今为止到人生到现在为止，我觉得最好的时光，最理想的人生画面。哇！亲亲儿，回家吃饭喽！然后你20出头的时候是多孤独，孤独到你人生我在国外最低点读书。哦。我在纽约非常非常孤独，所以我选择了回国。天天一个人躲在被窝里哭。真的是。但是很负能量，但是因为一个人在外面念书的时候是会这样。待了多久啊？就1年，所以我就回来了。很崩溃。但我都把那个决定给忘了，就是写在这个人生节点上。可以，到你了。行。我这个他小的时候在家里上学，然后见不到爸妈，因为爸妈出去外面工作了，所以他心情很不好，然后幸福值比较低。他大概是6、7岁的时候出了一些意外，这个让他幸福值是0，就是感觉他也平静地接受了这件事情。然后10几岁的时候开始有一个节点，是上了免费的兴趣班，多了很多的好朋友，然后一路人生就开始往上走。又和网上的很多朋友见面了，到个20左右的时候，有一个人生画面，他成功了，但是他又往下走了，在往下走的过程中，又拍到了自己喜欢的东西，这是一个重要的转折点，然后又开始，人生的幸福值回升，然后在他20多岁的时候，结束了4年的生活，结束了4年的厚脸皮生活。我感觉我已经猜到是谁了。然后到了30岁之前有一个10年的节点，从这个10年之后都是他的想象了，啊，30多岁享受平静生活，然后可能又不知道干啥了，陷到人生低谷。到40岁的时候画了好多不知道啥的画，然后准备登上太空。他52岁的时候在太空举办了盛大的，都不知道是啥，都没想好，可能不能写，对，因为写太明白了，大家就知道他是谁了。在太空哇，60多岁吃胖了，成为他人生最低点。然后又开始锻炼了，然后又开始锻炼了，然后又好了，绝了。你猜的是这个谁？我这个我猜是小丁儿，非常简单。他10岁出头的时候上了免费的兴趣班。你怎么知道？怎么样？太厉害了！我还写得很模棱两可。为什么是脸皮厚啊？因为脸皮厚我是延续到后面的时间，因为我们一直叫时代少年团，我一直是个少年，我就觉得脸皮厚。因为大家见面都是，哎，你是时代少年团的DJ星吗？我60岁了，他还这样叫我。没有想到你60多岁最伤心的事儿是吃胖了。甚至是超过了人生一切伤心的事。不是，因为他现在的这个工作可能对碳水就是有点60多岁了，颐养天年了，还要管理，继续管理。60多岁还得被叫少年，确实不能胖。
哎，朋友们，到了那是70岁开始锻炼了，快乐生活，70岁开始，70岁才开始锻炼，他60岁直胖了，那70岁不得锻炼吗？为了保持少年感，很有逻辑。那你为什么会在后面画了好多不知道啥的画呀？不是我喜欢画画，但是我觉得我后面可能回农村陪我爸妈，我不知道干啥，我就可能自己画点小画呀什么的。真好，很好。对，然后又在太空上举办了一个盛大，他不敢写太明白，因为他有可能在太空上举办了一个盛大的画展，对，也有可能呀，对吧？你的理想画面是在我的理想画面我标了，是见网友，见网友，就是我们第1场演唱会啊，见网友，对，网上的朋友、粉丝们，但是说实话是没有见到的，明白？对，当时是因为，对，因为当时特定的原因，对，特殊的原因，我们开了一个演唱会，我们在，但是粉丝们都在线上。那也是见面，也是见面，一个声音跨越屏幕的见面吧。对，好精彩。我都没想到，厉害吧？厉害啊！好猜，不好猜吧？我觉得好猜。到了20岁以后，全是憧憬的东西。好，泽林说你的。好具体。这位朋友是在10岁之前上学，然后出国了。10岁之前就出国了。对。然后在10岁到20岁之间呢，他离开父母，独自生活了。然后在20岁左右出道，拍了个电影。但是他在25岁左右失业又创业。对。然后在35岁吧，重新找到了方向。可能是在重新找到方向之后，他觉得需要面临更多的考验，就是可能是接下来的，但是可能不是他现在的这个阶段。然后到40到50就开始用心生活，然后慢慢老去，享受晚年。他觉得，等一下，你是在这个人在50岁的时候就觉得慢慢老去了是吗？对，首先排除何老师。叫我猜了，他就差写身份证号码了。对，跌宕起伏。因为我觉得他的整个人生是跌宕起伏的，但是我就觉得这个人我不知道猜的对不对，但我就心里想不出其他人。大哥，这肯定对呀。对，理想画面，我觉得在我经历过的人生中发生过很多，对，但是我更想要得到的是我没有经历的未来，理想的那个理想的生活。明白，也挺好。你想得到是什么呢？如果不给你任何设定，你就想，如果不给我任何设定，我觉得就是一个正常的生活，然后正常的工作。明白。那你会想停下来休息一段时间吗？我有休息啊，只不过有时候，当你以前你错过了很多机会，你失去了很多机会的时候，你现在不想放过任何一个机会。懂。对，是，我懂，我懂。大家现在应该都还在这个阶段。现在都还是这个。对。来，鹏鹏的是哪个？我已经写错了。写错了，你写大哥是吗？我写的是丁程鑫。啊，你写小丁是吗？啊，是的。我帮你分析一下。这位老师，这是霍老师。年纪最大的你猜了个年纪最小的。我之所以判断成小丁呢，是因为
我认为就是最开始出生是在一个比较幸福的环境当中吧，稳稳的幸福，然后到了10岁多一点点的时候开始焦虑，我觉得应该还是因为像上学或者是说在学校的一些事情。不是，不是，这是差不多12岁的时候。要参加那个诗朗诵比赛吗？中初2的何炅，我演讲的题目是改革中华崛起的希望。不是，12岁才初1。因为长得帅，很多女生喜欢。相反，表白失败了，也很多人喜欢我，但我非常焦虑，是因为我不长个儿。我从初1到初3，1.3米还是1米几，就是一直不长。然后我初1进到班里的时候，老师进来了，就是说这谁的弟弟离开，我们现在开始开班会了。我说老师，我是这班的。他说不可能，因为我特别不像是初中生，那会儿还像是小学3、4年级，所以小的时候开始有焦虑，就是因为真是不长个儿啊。对。然后我看到大概是15岁左右的时候，应该就是中考，就是成了大学生，就去到北京，是我的一些成长。对，一路成长。94年20岁左右开始有成长有机会，然后到98年开始有更多的机会。对，就开始可以慢慢的成为专业的主持人。对。然后30岁的时候成为歌手，成为演员。发第一张唱片的时候已经30岁了，《栀子花开》是我30岁的时候，这个时候人生更加丰富了。然后40多岁的时候会要做一些被动的事情，然后也慢慢的开始感觉到，做的事情在重复嘛，所以呢就没有那么的就是平稳。然后到快50岁的时候，要学习面对失去。对，然后接下来现在这个年龄51、2岁的时候，我觉得是很从容的时候，也很开心。我希望到60多岁的时候，可以慢慢的开始改变。60多岁的时候改变，对，开始改变，然后到70岁的时候，我希望还继续拥有学习的能力，这样我才会有这种稳定。对。对。然后我的人生画面，我画在了61、2岁的时候，就是除了你们，还有很多我喜欢的朋友，我们住在一个楼里，然后我们一起玩耍，然后到了饭点，比如说今天有人到了谁做饭，这个人就在楼上一喊回来吃饭了。就是我觉得如果到60多岁，我能够像那个雪琴初中的时候的，就是这些朋友们都在附近，都在身边，然后大家可以天天见，天天聚，轮流去谁家里吃饭，对，然后彼此照顾，对，那样的一个生活状态，我会觉得那是我理想的，我想要的人生画面。这是我的，不好意思，猜错了，不，猜错了。OK， 好，接下来让二鹏自己来介绍你的人生曲线吧。好。哇，这个都没写什么东西，要解释一下哈。先是出生吧，0轴出生，就是没有那个时候可能对幸福没有什么特别，一个大的一个定义吧。在初中以前呢，也是对幸福的这个概念呢，我现在回想起来还是比较模糊的那种，对。然后在上学的期间呢，慢慢的往回升，因为找到了自己一些方向吧，就是要做什么或者是不做什么，就是对自己有一个规划。后来开始尝试各种不同的工作吧，然后也算是幸福感也是在慢慢往上升。27、8岁，就是我现在的时候，我自认为就是幸福感没有像以前就是自己在外边上班的时候那么充足，那种幸福感，没有像以前自己在外边就是打工的时候那种感觉。但是具体缺的是什么，我也不知道。
反正就是那个时候，我感觉过得挺自由自在的。然后呢，我觉得幸福感也是挺不焦虑，对不对？就是对，可能就是什么都没有拥有，所以说也不怕失去什么。大不了那个时候我的观念就是，这个干嘛我就换一个那个干，总会有适合自己的东西。就是我现在处于的这段时期，幸福感其实没有像之前那么多的。那为什么后来会往下掉呢？因为在我做的计划里面，我觉得在33或者是35，就在这个阶段的时候，我会做出一些很大、巨大且让我觉得能够改变我人生轨迹的一些变化或者是一些动作。我相信我这一次在我深思熟虑之后做出的这一次变化，一定会让我之后的幸福指数往上蹭蹭蹭的往上涨。对。可是你为什么会预想30岁之后会往下走一段时间？就是因为那个变化，你觉得会带来阵痛？是的，会让我沉一下，就是会让我的幸福感往下掉一下。你要跳高的时候，你必须先深蹲一下。是的，你连预判都做好了。对，就是何老师说的，会出现一些阵痛。对，会费劲儿一下，且会痛一下。你现在有方向吗？还是你只是有这种意识，但是其实你并没有明确想好你要做什么改变？我已经大概方向是有的，然后具体动作呢，这个东西因为现在就是牵绊或者是说需要担负的，还有就是说挂在我身上的东西会特别多，我不能自己想怎么样就怎么样。明白，水到渠成呗。对，之后再做决定，之后再对，顺其自然。对，大概就是这样。OK。迪哥会对吗？我这肯定没问题，我这个啊，这个人到底懂不懂什么叫曲线图啊？我的妈耶！我天哪！首先哈，10岁之前记不清，但非常快乐哈，一上学轰一下，直掉住谷底，但是也没有跌破值，还行，还是幸福的。然后呢，他就上学，上着，到了18、19岁，突然想到自己应该干什么了，找到了自己该走的路，但是可能没有那么顺畅哈，弯弯绕绕，一直到30岁这个节点，工作进入正题，前面还都在预热。然后到了40就成家有儿有女，这个就是他在未来的规划，因为现在没有谁还成家有儿有女啊，一切可持续发展，想吃就吃，这后面。哇，不知道绕到哪里去了，往这地下绕了。但是他就说别管这2个字儿，我都感觉到有口音。别管就别管啊，高瀚宇。这是你的。后面就别管呀。他在那儿的时候已经开始拿起这个话筒了。他到60就疯了。他的五角星时刻是哪？没有五角星时刻，我画了圆圈，全是圆圈。哪里啊？没关系，你刚刚听懂什么叫理想的人生画面了吗？有儿有女吗？有儿有女哦，他觉得那个。这儿有儿有女。哇，你刚才站起来，然后提到说你没有写人生画面，然后你不知所措的在那儿搓手的时候，那个动作我可以原谅你今天晚上的一切。真的。我还干啥了？心疼了。真的。那一瞬间你干什么你这再喊我都能原谅你。我原谅不了，不许再喊。不喊了。好吧，来下面，哇，我这个太熟悉了啊。他从出生开始，慢慢越来越幸福，可能是越来越懂事了，了解到越来越多，觉得我生活在一个非常好的那个家庭里面。然后到12岁的时候，他就有了自己的房间和电脑。高中他就毕业，因为要跟朋友分别，然后就慢慢的，然后又考上了本科，就开始读书嘛。然后就慢慢的到了20多岁，打开了新世界，学会上网，打开新世界，他就接触网络这个东西了。就20多岁才接触网络的话，那真的呼之欲出了，这个他太不聪明了。Windows 98。
我就只能说，这时候应该是刚刚好的枪足小煞。枪足小煞。枪足小煞。然后开始从事自己最爱的职业，就是那个可能开始录什么短视频啊，可能有这个东西。对。然后一直做这件事儿，可能慢慢的，可能中间会有一些厌倦的时候，去寻找自己到底想要什么的，慢慢失去这个点，就是我知道，我也知道，就是他的小狗。然后在网上有了新的兴趣爱好。桌游啊，各种爬山呀，桌游啊，这个那个的好多。为什么每天都要体检啊？体验，体验。体检，每天都要体检。哎呀妈呀，每天都体检，这得多焦虑呀！你说他得。何老师，一字之差，会不会每天都要体检？迪哥是一个非常热爱生活的一个人，对。然后他经常看的一本书也是怎么活到100岁，叫超越100岁。可是你的理想人生画面反而也是在失去的时候，但就会记得那一天嘛，太印象深刻。其实记得挺多事情的，反正就是我感觉以前有太多事儿，只是这个图没办法囊括其中。总而言之，就是我就觉得活着就是用来每天都体检用的，不是？每天都要好好的体验，而且尤其是到我现在这个岁数，我突然发现，以为自己童年已经接触到很多东西，其实完全还没有。世界大的无边无际，有好多东西都可以让你新奇的，所以我根本没有很多时间用在什么内耗、焦虑上面。我就是要去好好享受生活，这就是我未来的人生。你觉得会有难度吗？肯定有难度啊，就时间不够用嘛，一定是时间不够用的，别的都还好。现在的阻碍在哪里？你为什么要到50岁、60岁以后才做这件事情啊？现在也在做，其实现在，但是现在工作嘛，也得工作对我来说也是比较新奇的体验，不知道，其实有的时候也是。对，因为我也好奇迪哥就什么时候会做出，比如说不干了这个那个，不是不干了，就是自己主动做出改变，因为我没有这个能力，我就想看看你有没有。有的时候想，但是想50，还变啥呀？就是何老师，因为我当时在主持大本营的时候，因为我是98年，我是24岁，本命年的时候，那真的是人生当中的天大的机会来了。然后呢，我当时24岁的时候，我觉得我30岁一定会去播新闻。为啥？我自己觉得30岁我不可能在台上蹦蹦跳跳，在做那个大本营了，在做棚内综艺了。哦，我觉得我30岁一定会去做那个新闻主持人。后来30岁来的时候，飞快的来了，自己没有任何体感，没有任何变化。我想说，那可能变化会在40岁，我会做出变化，也没有变化。然后45岁开始，你发现会老花的时候，那个是我唯一感觉到我会感觉到年龄，就是随着年龄的变化，你好像自己的就是变化没有那么明显。因为我原本也这样想过，就是我到了比如说多少岁，我就开始要半退不退或者渐渐减产，而且我每年许的心愿也都是明年有更多的自己的时间，然后陪家人什么这样，慢慢的就是年纪就到了这个时候。所以你刚刚说50的时候，其实我特别感触，因为目前我们的对待这个世界的方式，就是我觉得我们大概率不会改变。我觉得改变会是顺其自然的。所以鹏鹏很勇敢，很了不起。他就觉得他到了34、35岁的时候，他一定会做一个巨大的改变。只有主动改变，而且他甚至都没有想太明白，但是他给自己一个。那有没有可能，其实你没有那么强的要改变的动力？对，可是我觉得迪哥比我强，迪哥有他想要的，我能想象的生活方式，就是我已经被现在这样。对，我思维已经固化了，而且我很享受。那就行。对，
就没有必要追求改变。所以我的曲线里面我也非常快乐嘛，对。那我们先干一杯好不好？来，觉得好棒。我想让大家的人生画面都是幸福感爆棚的画面。对，谢谢您的祝福。多多体验，多多享受生活，朋友们，来，开心，人生无限美好 ，Cheers！ 多多体检，多多体检。本节目由百事可乐品牌赞助播出，欢聚有百事，美味吃得开。本节目由金龙鱼外婆香小榨菜籽油中国菜籽油销量第1的品牌赞助播出。本节目由喜之郎果冻赞助播出。开心时间来一个，多点关心，多点爱。办动感地带芒果卡，暑假畅看芒果内容，盲盒好礼抽不完。答错了的人要罚首歌，我们派代表吧，好不好？好。我还有想唱的歌，我想唱一个《漫漫人生路》。那你先唱，你先唱。慢慢噔噔噔噔噔。不是，是那个满汉全席以前有个电影《漫漫人生路》那个歌。哦，来了。一起来，走！漫漫人生路，谁说生命只有辛苦？我的路上有你陪伴左右，哪怕会有痛楚。泡一壶茶自热情啊，喝一杯酒对月当歌。生命的流转，你我都无法停留。回头看看来时路，对与错我都满足。就算起起落落，只要不枉此生，走在漫漫人生路。海涛，哎，真的，涛哥，海涛哥，谢霆锋好帅啊！这个妆造我都觉得帅。就算起起落落，只要不枉此生，走在漫漫人生路。切。下一首歌轮到谁来唱呢？高瀚宇吧。高瀚宇吧，他已经嚎了3嗓子了。笑死我了！说实话，我刚才脑子里突然出现一首歌，你说，我给你点。什么歌？我来一首剑四的歌，剑四的歌。哎，有了啊！我居然点到了！来了 ，Get it hot， Get it hard， 哇 ，Get it hot。哎呦我天！每一次高瀚宇就点这个，写进他 DNA 里的歌。这个绝对写在 DNA 里的歌。剑刺！哎呦我的天哪！哎，我从来没看过。哎，这就是我20岁的时候。是的。太可怕了，高瀚宇。你唱。Get the pretty girl, hey, get the pretty girl, kiss me on the dance floor, dance floor, dance floor, dance floor。真的不会唱，英文。你都刻到 DNA 里都不会唱。你赶紧的。
不然不会这样甩着你的头。我们的呼吸还是变得很自由。这谁？不要害羞 ，You know，You know。哎，10几年，15年了呀。Say you know。Hey girl, pretty girl， 她总是人群之中紧盯着我的 girl， 忽然间你不见方向，一双手紧握着我胸口 ，You know，Say you know，everybody。哎呦！哈哈哈 ，That's break。Get ready, girl, well, well， 哈哈哈哈。Get ready, well， 这真的快10几年前的歌了。15年吧。10几年前的歌了。哦，要累了。哎，大哥，要不带我们唱一首呗？大哥，唱啥？我啊，我们陪你。那就唱一首月半小夜曲吧。来了。哦吼！我唱这个是我第一次来录朋友唱，对，第一次来录朋友。我们大家都坐下，安静的听，可以吗？我们大家都坐下，安静的听。我安静的这样。我要找个舒服的姿势听。好六在台上唱的歌，也是个 KTV 环节。去哪啊？喂，师傅，哎，什么玩意，师傅？东门，东门，打车了已经。像不像那个玩通宵 KTV 突然灯全部亮了？那是那种，就是走了吗？手机呢？我手机呢？衣服，那存了，这些都那个。何老师，敖月本刚才说了，这些先存着。那这样的话，我想听那个敖瑞鹏唱歌，我都没听过敖瑞鹏唱歌。哦，当然啦。完，我把我的唱和跳全部都放在了嗨六。来，兄弟姐妹们，敖瑞鹏！我花了19块钱，这个要付费的 VIP，没多点点儿。
我没怎么听过。唱啊！他是前面是别人唱的，前面是小孩儿。上台子，上台子唱，上台子唱。王王今天不光上了台，还上了桌。彩虹里面的人，你们好吗？还记得笑吗？还记得我吗？还记得保持好奇的傻瓜。我去到哪里会不会一无所知？去到哪里会不会一无所知？我想开着我的烂摩托去转一转，可是我把车卖了，我的心啊，我的心，整栋出租，处处都给你。永远开满了鲜花，只为了满花。永远开满，永远开满，永远开满。哎，怎么样？怎么样？One, two, three, go！ 我的心呀，我的心，整栋出租，处处都给你。种好的鲜花，去你的白发，别害怕，别害怕，有我在的地方啊。永远开满的鲜花，在你的怀抱，别永远开满，永远开满，永远开满。哟，哇，最后开满这下，有点缺氧了。好久没有 KTV 耍通宵了。哎，咱加微信啊！来，鹏鹏加微信了。不是你们真 KTV 啊？怎么最后还有加微信？加微信，加微信，可以直接推给我吗？我来，是吧？弟，我推给你。好，我扫你。好，那我打开我的那个码了，把你的收款啊，不是二维码。熬不动。我唱完鲜花就有一种这种感觉。睡觉啦？对，你先去那个啥。啊？我也找这儿卸妆。我走了，我走了，拜拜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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下次见，哥。拜拜拜拜拜辛苦拜辛苦辛苦，拜拜。辛苦了哟。你们要飞哪呀？我在组里现在。哇，天哪，不容易呀。那不送你了啊，下次见，鹏鹏。好嘞，拜拜，拜拜拜，注意安全啊。这个完整的抬出去，得稍微侧一点。OK， 好玩了，好玩了。留下的人倒了霉。斜一点。
天哪，确实震撼，青旅。快，睡觉了，睡觉，赶紧摘麦。下钟了，下钟。然后呢？然后干嘛？然后洗澡啊？不洗澡吗，哥？大哥看见了，这你看现在变成这样了。哇哦，可以啊。太脏了，哇塞！哎，这个可以遮了是不是？可以遮，门拿下来就行。这不，你把那个布盖下来就行。绝对可以遮了。All I've got to love for Love City. All of her people are my people too. Every color, every creed, together in good times, together in need. All I've got to love for Love City. No, I wasn't there on the island. 早上好呀，早上好。这是你送的吗？这好酷啊！就可以炒那个炒冰。谢谢。我刚看到你好早就醒了，我8点多就醒了，但是我睡得还可以。我也觉得睡得好好。嘿嘿。先把包子蒸上。就多蒸俩烧麦吧，我觉得估计可能有人会喜欢吃这个。对。你这个是准备下粉吗？下粉啊。来，何老师，你尝尝。好，我来了。这是干净的块。哇，太好了！哇，拍一个，拍一个，太幸福了。你放了一点醋，对不对？对，好好吃啊！我把粉都调好，然后一蒯汤就行了。好。哎，还有谁啊？他们都会马上起来吗？他那个时间点不一样，雪琴最早，下一个是弟弟汉语，泽林和我晚一点点。哇，做饭啦！我已经从螺蛳粉升级到湖南的米粉了，真的。你想吃哪一种粉？我想吃那个辣椒炒肉的。这个，然后就哎呦我，蒯2勺汤进去。OK 了，我去写个记，我就走了。好，是这儿写吗？哦，在这儿。
OK， 就这样吧。我走了，拜拜。走了，拜拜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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一会儿见，朋友们。嗯，待会儿见。我走了，你走了，上班去了。那你走，待会儿见啊。OK， 拜。走不，胡老哥？好像我比你晚一点。是吗？那我先去了，拜拜。啊，拜拜，待会儿见。明天的管家是谁？那我当吧，我当。第一次来到我们的宿舍，会有一点点小小的不习惯。说实话，我自己心态上有点变化吧。就是以前经常在的时候那种熟悉的感觉，和这次隔了挺长一段时间才回来的那种，一开始回来的感受还会挺忐忑的。你去再炒一盆。你啥时候让我去炒，我就啥时候去炒。你是因为弟弟才答应我们节目的，对不对？那不是，因为你们节目好。我被这个桌上的人弄哭过。我不但一直跟他打了球，他还打了我。我叫高瀚宇，我人生浅薄。所有人认真严肃地批评何老师的一个缺点。Cheers。说得好。哇哦，认真严肃的批评缺点，来。如果我们忘了你，你会做什么？你们忘了吧，我会做的事。哎，我不知道这个话我该不该说。我会有种感觉，就是我还能把这当家的这种感觉。你应该是真的把这里当家了。上微博搜索我们的宿舍，分享节目观后感，边看边聊，解锁实时回应。上微博搜索我们的宿舍，实时获取节目精彩幕后花絮。上微博关注新浪娱乐、微博综艺、新浪综艺，了解更多节目相关资讯。独家中文百科合作平台百度百科，短视频特别合作平台抖音，短视频合作平台快手，内容合作平台小红书。